末班地铁加班误了末班公交，只好乘最后一班地铁，整节车厢只剩我一人。突然广播里传来沙哑的报站声，下一站黄泉路。我朝窗外望去，黑暗中无数纸人整齐地站在轨道旁。我从没觉得城市夜晚这么安静过。凌晨1点33分 ，CBD 地下广场的最后一家奶茶店也熄了灯，整个 B3换乘层只剩下几个职业清洁工和我。手机弹出公交已停运的通知时，我几乎是苦笑了一下。又加班到这个点，地面公交早就停了，打车要等40多分钟。APP 上一排暂无车辆，唯一能用的只有地铁末班车。我拖着包一路跑下去，屏幕显示开往清风桥方向，末班车即将进站。我来不及多想，跳进了尾车车厢。门关上的时候，我最后一眼看见空荡荡的站台上，一个身穿黑衣的女人站在最角落，头低着，像在等下一班永远不会来的车。车厢里空空如也，不是没几个人，是一个人也没有。我拿下背包，坐在角落靠窗的位置，拉下口罩，长出一口气。车门关上那一刻，我甚至有点庆幸，终于可以闭会而演，不用再面对甲方骂战和满桌加班便当。耳机塞进去，我闭上眼，任由车身轻微摇晃。可过了大概1站的时间，我开始感觉有点不对劲。不是耳机的问题，是我听不见任何报站声。平常下一站，光华路的女声此刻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车厢深处偶尔传来的一种低沉的共鸣声，像是风吹进空井，又像是某种闷闷的喘息。我摘下耳机，环顾四周，依旧没人，连驾驶舱门也紧闭无声。我突然意识到，这节车厢从我上车开始就像被隔离了。我掏出手机，看时间，1点41分。再看定位，显示定位失败。我打开地铁官方 APP， 车次信息也消失了。我有些烦躁，站起身走到车门边，想确认车厢号，但门边贴纸上的标识全被涂黑，仿佛有人故意抹去编号。我把手贴在玻璃上，望向窗外，黑暗，纯粹的黑暗。不再是站台灯光、霓虹广告或者墙壁隧道的反光，而是那种像深夜坟地那样的死寂漆黑，就像整列车厢正在穿越某个本不属于城市的空间。我退回座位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可冷静很快变成了惊悚，因为我发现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窗户变得像镜子一样反光，我能清楚地看到自己的脸和身后整节车厢的空座位。可我回头一看，座位什么都没有。可镜子里，最后一排的靠窗位上，隐隐约约坐着一个人影。我猛地转身，再次确认，依旧什么都没有。我盯着窗户里的倒影，那个模糊人影慢慢低下了头，像是在对我点头。我吓得一下窜回座位，手指捏紧了手机。列车开始减速，我盯着对面门上滚动的报站屏，试图看看现在到底是哪一站。内行电子字在闪动，像有干扰。下一站，我心跳加快，手机屏幕跳动。终于，那一行字稳定下来，5个字，下一站，黄泉路。我愣住了，黄泉路，这是哪？我住在这个城市8年，坐遍了所有地铁线，从来没听过这个名字。我连忙打开地图搜索，没有，高德、百度、地铁图全都没有。我低头点开微博搜索，热搜第1页刚好刷到一个标题：都市怪谈，你听说过黄泉路地铁站吗？我手指一僵，点进去，里面是一张发黄的图像截图，黑白地铁站牌，墙上有残破海报，写着冥界交通黄泉路站。我刚想往下看，手机忽然黑屏，耳边传来一阵滋啦啦的电流声，不是耳机，是广播响了，那种老式磁带卡顿式的男声传来，沙哑拖长调，仿佛穿越了很远的地方。各位乘客，请勿靠近车门，本列车即将抵达黄泉
路。下车后，请确认你已完成生前所有遗愿。我嘴巴干得发苦，喉咙像被什么灌满了灰尘。车厢灯光闪了2下，窗外忽然出现光点。我本能地望出去，在一片漆黑中，一排排东西出现在轨道边上。我明眼看清楚了，是一排排整齐排列的纸人。他们穿着黑白校衣，披麻戴孝，双手垂下，一动不动，像送葬的队伍。有些纸人是老者，有的是孩子，还有一个抱着纸婴儿。他们全都低着头，眼睛像是空洞的黑洞，嘴巴张开沉笑的弧度。我连退2步，撞在座椅边缘，手机啪的一声掉在地上。我蹲下身去捡，却听到哐当一声，列车停了，灯灭了。广播最后响起一句低语：欢迎您乘坐地府最后一班列车。黑暗，一切归于黑暗。车厢的灯灭了，窗外的灯从未亮过，但我仍然能看见，不是用眼睛，而是用某种更深处的知觉，看见他们站在那里。那些纸人就站在轨道2侧，一排排，一列列，像送葬队伍，又像检票口的亡灵乘务员。他们不动，但也没消失，只是沉默地注视着列车，注视着我，像是在确认我的身份。我不敢动，也不敢喊，我只知道，现在不是喊叫的时候，不是人能回应我了。车厢里温度越来越低，我能感觉到自己每一次呼吸都像往肺里灌进冰块。我颤抖着走向车门，想试试能不能拉开。门没锁，只是纹丝不动。我试图用力去拉，去撬，哪怕能打开一条缝，结果却是双手被玻璃边划出一道血口子。可让我更加恐惧的是那血，不是红的，是灰的。我愣在原地，低头看手，掌心破皮处竟露出一层泛黄的指纹，像是烧纸前被压上去的那种浮雕纹理，不是血肉，而是纸纤维。广播又响了，那声调像卡顿的老磁带，混着铁轨刮擦的尖鸣，一点一点从车头传来，震得车厢嗡嗡作响。黄泉路，请勿下车，请勿反抗。乘客身份已登记，列车即将发车。我吓得瘫坐在地上，背贴着门，冷汗从脖颈流到后背。我的手机还在地上，我颤抖着捡起来。重新开机后，界面一片模糊，联系人 APP 全部消失，只剩下一条推送。乘客编号 A-231 状态，纸化中。下面有2个选项按钮，接受拒绝。我没有点任何一个，手指停留在屏幕中央，缓慢下滑，却突然叮一声，屏幕自动跳到了接受那一栏。接着，手机自行熄灭，再也打不开。我开始意识到一个问题，不是我误入了地铁，而是我被引过来的，像是某种招魂列车，趁我加班深夜体力耗尽之际，找准了一个生死之间的缝隙。这节车厢不是载客的，它是送客的。送往哪里？黄泉路。听上去像个玩笑，但我知道那是民间对人间最后一站的代称。下车的不再是人，上车的也未必是活物。我忽然想起小时候听外婆讲的一个故事，她说有些人死得不明不白，会被纸人接引，坐上黄泉车，在到达目的地之前，要经历3件事。1. 指引现行，你会在玻璃、镜子、倒影里看见陌生的你。2. 血肉退散，你的身体开始干裂、失温，最终纸化。3. 魂牵点名，一份名册里有你的名字，广播会叫。只要3件事都发生，就无法下车。你就是这一车的下一位。我猛然惊觉，第1件我已经经历过，车窗里的我不是我。第2件也开始了，我的手掌已经出现指纹。那第3件呢？我哪里来的名册？我忽然想起我的背包，我几乎是扑过去，从背包最底层翻出一个硬纸壳封皮的小册子。
是我下班前顺手塞进去的公司名录。我颤抖着翻开第1页，那不是同事名单，而是一份乘客登记簿。第1页上写着列车编号，明231值班时间，子时。接着是一排排黑字，送往者李晨晨男性，已纸化；送往者王晨晨女性，已接受；送往者林硕男性，进行中。我愣住了，林硕是我。我翻到最后1页，只剩我一人尚未完全登记。那本册子忽然从我手中滑落，摊开在地，空白页上慢慢浮现出一行字：请准备好迎接终点站。广播再次响起，这一次是一把女人的声音，沙哑却温柔，如同挽歌。列车即将再次出发，下一站黄泉路。我缓缓抬头看向窗外，那些纸人开始动了，不是奔跑，而是缓慢挪动脚步，像是一支无声的迎宾队。他们朝车门靠近，越来越近，直到我能清晰看见他们脸上画着的嘴，一个笑，不是喜悦，而是送别。我这才明白，这趟车不是让我逃出去的，而是让我认清我是谁，一个已经没有体温的人，一个该上路的亡灵。叮，车门开了，没有车站提示音，也没有正常的空气交换声，只是一阵极轻微的纸页翻动的沙沙声从车门缝隙中渗进来。我捏着座椅扶手，僵在原地。车门完全打开后，站台一如既往的黑，黑的看不见墙壁，看不见标识，只有那些熟悉的他们。纸人，他们没有眼神，却都朝着这节车厢站着，仿佛在排队候车。我甚至能分辨出他们身上的折痕，被风吹皱的纸褶，还有手中提着的冥币包、香火纸灯，一个个都是有准备而来。可怕的是，我不知道他们等了多久，也不知道他们到底是谁。他们身上没有标签，只有死寂，就像我可能也一样。第一个纸人抬脚踏入车厢，他的脚步没有声音，落地时不像人脚那样发出重量回响，更像是一张轻薄的卡纸，被悄然放置到了某个正确的位置上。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，越来越多的纸人陆续走入车厢，没有推搡，没有交流，只是顺序有序地填满空位。而这整个过程，我看着，我动不了，不是不敢动，因为我发现车厢内的空气变了，像是一座棺材，盖子还没完全闭合，但里面已经不再适合活人呼吸。我试图低头看自己的脚步，但那一瞬，我看见了一件更恐怖的事，我的影子，不是我了。列车灯光忽明忽暗，地面上映出模糊的倒影。我本能地往后一缩，却发现自己的影子边缘出现了折痕。那不是阴影自然产生的轮廓，而是一条清晰的直线，像被折叠过的纸。我试着挥手，影子也挥手，但动作不是同步，而是慢半拍。当我停住时，他却多抬起了一个指节，像是在和我告别。我退了一步，被贴上车门。车门没关，那群纸人还在进来，一个、两个，他们填满了每一排空座，有的纸人正对着我坐下。他们没有脸的表情，但我却从他们的姿态里感到一种沉默的逼视，像在说，你坐错了位，这里不是你的位置，你是他们。广播再次响起，这一次是念名，下一位林硕，编号 A231。我眼睛瞪大，开始拼命摇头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但广播没有停。确认状态，纸画进行中，即将就位。我喘不过气，感觉胸口像被千斤压住。我想跑，想撞破车门逃出去，但刚一抬腿，就听到卡的一声，是我自己的膝盖响了，不是关节老化那种声响，而是纸板被折弯的那种声。我不敢再动，我只是僵硬地转头，看着那一群坐在我周围的纸人。
他们排排端坐，没有眨眼，没有交流，却都在等。等广播叫完名，等终点站抵达，等新人被填进空位。我开始回忆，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我真的只是误上地铁吗？还是这一切早已安排？手机中的接受选项早就默认，我的魂册早就列明，我不过是走进命里早写好的一班列车。我闭上眼睛，告诉自己，醒醒，一定是在梦里。但我睁开时，世界还是一样的灰，只是纸人更近了。他们坐得整整齐齐，每一个角度都对得像尺子量过一样，而我站在他们中间，像唯一没坐下的迟迟不归位的那个错位者。我忽然看见离我最近的一位纸人微微转了下头，虽然只是一个微小的转动，却让我浑身一震，因为那张脸不是折纸糊出来的，而是我自己，一张纸做的我的脸。我死死抓着座椅扶手，指甲嵌进塑料缝隙。纸人们已经坐满了整节车厢，沉默的不像活物，也不像死人，而像等着我认命。我偏不，我咬牙告诉自己，这一切都是幻觉，是潜意识编造出的都市怪谈，或许是我加班过度导致的大脑错乱。我还活着，我不是他们，我有证据，我要找到我还活着的证据。我蹲下身，翻开自己的背包，第一个映入眼帘的是我刚在便利店买的那瓶矿泉水，瓶盖还在，但水没了。我打开瓶子，空的。我翻出钱包，里面的现金不见了，信用卡全变成一片片灰色碎纸，断裂的边缘还冒着轻微的烟丝。我下意识摸兜，手机在。我松了口气，赶紧解锁，但屏幕亮起的不是解锁界面，是一张照片。画面里是我坐在地铁车厢角落，眼神发呆，身边围着整整一圈纸人。我不记得有人拍过这张，我也不记得自己什么时候已经换上了和纸人一模一样的灰白衣服。我再看一眼自己的手腕，那里正记着我的公司工牌。我赶紧扯下来，翻到背面，想看看还有没有我的名字。只见上面写着乘客编号 A-231 状态，纸化率 85%。我猛地将工牌摔在地上，试图把它踩碎，可踩下去的瞬间，它变成了一片轻轻扬起的灰烬，随风没入脚边。我开始疯了一样翻找背包，终于我摸到一张熟悉的热感票纸，是我刚进地铁站刷卡进闸的地铁票据。那一刻我几乎哭出来，看，我有票，我刷卡进来的。我举起那张票，像握着最后的身份认证，可纸面忽然冒起一道细烟。我盯着那张票，不要，不要烧，但它仍然像中了某种触发命令，边角开始卷曲，变黑，像一张往生文书自动自焚。上面的字渐渐浮出：起点，清风桥终点，黄泉路。乘客，灵硕类型，引魂。下一行字逐渐模糊，随着整张票轻轻燃尽，在我指尖化为灰烬，一点残渣都没剩。我终于崩溃了，我跪坐在地，双手撑地，嘴里喊着：我还没死啊，我还在加班啊，我还欠房贷，我手机还有外卖订阅，我还没结婚。可是车厢没有人听见，纸人们依旧端坐，仿佛对我这种临终挣扎早就司空见惯。他们静静等待广播的下一句。我感到指尖开始刺痒，低头一看，我的食指最前端的皮肤正在悄然裂开，裂开的不是血口，而是一道道沿着纤维线的脂裂纹。皮肤褪色，指纹褪落，露出一层干黄的质地。我本能地用指甲刮，却刮下一小块碎屑，没有血，没有痛，只有一圈圈焦黄的纸屑，像烧焦的稿纸。我眼睁睁地看着这片焦纹向上蔓延，沿着掌心、手背、手肘、肩膀，像燎原的火，却没有一点温度。我张口大叫：救命啊啊！有人吗？广播终于响了，女声温柔：乘客林硕，身份核验完毕。
转乘成功，您将于下一站正式归位。我颤抖着抬头，看见列车前方电子屏幕开始滚动，上面不再写下一站黄泉路，而是下一站无声渡口。我不知道无声渡口是什么，但我知道我撑不过去了。我用尽力气爬向车窗，想看看外面究竟到了哪里。窗外漆黑如夜海，偶尔闪过几道鬼火一样的光点。我看见有座牌楼，上面写着地府交通死者一站，欢迎返程。我低下头，看见自己的左腿已完全变成纸质结构，裤子与皮肤融为一体。我已经不是人类了，我是乘客，是他们眼中终于安静下来的同行者。那一刻，广播再次响起，温柔却无情，请系好灵魂，愿您来世安好。我闭上眼，身体轻轻一轻，听见整节车厢沙沙一响，是纸人在鼓掌。他们终于迎来了最后一个空位的归属者。就在我以为自己彻底失去一切时，座椅下滑出一样东西，是一本书，不是一本印封面的登记册。我颤抖着拿起它，封皮上3个鎏金烫字：乘客名录。我一页页翻看，里面没有照片，没有身份证号码，只有一排排手写字迹。书页泛黄，仿佛年代久远，却又不断被更新。第一页写着：乘客 A228 王某某纸画完成，乘客 A229 刘某某纸画完成，乘客 A230 空位转让待补登记，乘客 A231 林硕进行中。我猛然意识到我后面的号码是空的，那就意味着我不是最后一个。我再翻下去，最后一页空白上正缓缓浮现出一排字迹：接引人林硕。我差点失手将整本册子扔出去。接引人是我不是被带走的那个。我翻回头页，发现第一页旁边的边缘用极细的笔墨注了一句话：所有完成转乘的乘客将在来世列车中轮值一次引导。那一刻，我意识到了整趟列车的运行逻辑。没有真正的司乘人员，只有一批又一批乘客接引下一个人。他们不是在看着我，他们是在等我入座后交棒。列车再次晃动，广播响起，准备抵达终点站。我捧着乘客名录，坐在最中间的位置。从此刻起，下一次车门开启时，我就是第一个站着等人的那位新乘务员。我缓缓低下头，脸上那张纸皮贴合到了极致。我不再挣扎了。外面的黑夜已褪去，迎来的是黄昏色的灯光，一片血一样的红。我抱着那本乘客名录，坐在纸人之间。不知道是过去了几分钟，还是几个小时。车厢没有再动，车门紧闭，广播沉默。只有那本册子一页页在我手上被翻得越来越轻，越来越薄。我的手指已经没有触觉了，像一张温吞的符纸，卷着页角，不痛不痒地在翻阅自己的命。我又翻回了最后一页，那一行墨迹清晰的像是刚写上去的。接引人林硕。我开始回忆，我是乘客，怎么会是接引人？可越是想，脑子就越模糊。我还记得自己在哪家公司上班吗？我还记得自己是做什么的吗？我有父母吗？朋友、爱人、人际关系？像从一间漏水的屋子里捞水，捞不起来的记忆，只剩一片浸湿的空白。我合上册子，纸质的封皮在我指缝间轻轻一碎，像是某种契约的完成。纸人齐刷刷地转头看我，没有脸的表情，却透出一种尊敬。他们不是在监督我，也不是排斥我，他们是在等我就位。仿佛我完成了一段旅程，从被带走的人，变成了带人走的人。这时候，车厢终于再次响起广播，不再是女声，是我自己。我的声音轻轻传出：欢迎乘坐黄泉列车，请下一位乘客准备入站。接引人已就位。我愣住，嘴巴一张一合，竟真的随着广播内容无声的重复。
我说出口了，请入站。我抬起头，视线所及，是地铁门缓缓打开的缝隙。外面不是城市，不是站台，不是轨道，而是一条模糊的长廊，尽头站着一个人，穿着西装，背着电脑包，满脸疲惫，站在门口犹豫。我盯着那人，看着他走进来。他踏进来的那一刻，身上的颜色开始褪去，变得灰白。他坐在角落，我看见他低头看手机，试图刷微博，查地图。我却知道，那手机里只剩下那张我们每个人都有的照片。他被围在纸人中间。我站起身，走到车厢最前端，那里放着一本全新的册子。我翻开第一页，名字还空着。我用手指轻轻按下去，指纹消散，一行字慢慢浮现：乘客 A232 周某某进行中。我将册子合上，抬头看见车窗内的倒影。我脸上的五官已经褪色，只剩2道空洞的黑。我知道，这列车不是开往黄泉路的，这列车是从黄泉回来，来接下一个人的。我也终于明白，那句来世安好不是祝愿，是任务交接。下一站来了。我走到车门边，低头站定。我现在就是他曾经站的位置。我不记得他是谁了，但我记得我该站这儿，等门开，等一个务实的加班人，孤独的晚归人，或者一个灵魂摇摇欲坠的无名者，等他们上车，然后我坐下，他们占我现在的位置。我闭上眼，听见列车再次响起广播：接引人林硕，任务完成，即将转送，来世出站。车厢内风声掠过，纸人鼓掌如落叶沙沙。我终于成了谁，也终于不再是我。凌晨1点47分，周启明赶到地铁口时，最后一个乘客刚刚消失在闸机尽头。他喘着气跳下电梯，看见 B3 层还亮着灯。末班地铁他赶上了，站台上空荡荡，只剩下风。他跑进最后一节车厢，车门叮一声关上，整个空间陷入诡异的安静。他找了个靠角落的座位坐下，摘下口罩，用袖口擦了擦额头的汗。手机快没电了，滴滴刚打到一半就自动关机。他叹了口气，靠着车厢打算闭眼休息一下。但几分钟后，他睁开眼，发现这节车厢似乎不太对劲。没有广播，没有广告屏，没有其他人，只有他自己。周启明站起身，走到门边，透过窗户往外看。隧道里黑得不见底，但他依稀看到有什么站在两侧墙边，一排排的影子。起初他以为是立柱或设备，可当列车驶过一段稍微亮一些的区域时，他看清了，那是一排排人形轮廓，穿着校衣，头戴白布，双手垂立，脸上贴着黄纸。纸人，他后退一步，一屁股坐回座位，背后冷汗直冒。灯光忽然闪了一下，列车微微减速，广播终于响起，一个沙哑却温柔的女声传来：欢迎乘坐末班地铁，下一站黄泉路。周启明愣住，黄泉路。他打开手机地图，想搜索站点，却发现界面空白，网络断了，定位失败。他重新搜索黄泉路地铁，弹出一则都市传闻：民间传说，午夜误上黄泉地铁，纸人送行，生魂成灰。他下意识将手机合上，告诉自己别多想，可能是新开发的站点，名字听起来怪了点。可当他再看向窗外，发现那排纸人正越来越近，越靠越近。车厢灯再次一闪，这次没再亮起来。周启明整个人僵在原地，不敢动。咚，车门打开了，但站台上没有其他人，只有一个身影站在门外，穿着灰白长衣，垂着头，双手交叠在身前。他抬起头，周启明吓得倒吸一口凉气。那张脸不是画的，也不是雕的，而是糊上去的纸皮人脸。那人对他微微点头，然后低声说了一句：
欢迎回来。下一秒，身影融入车厢一角，缓缓站定，从此一动不动。车厢广播再次响起，这一次是新的男声，陌生却熟悉，像来自周启明的耳朵内部，又像从列车的尽头传来。乘客编号 A232 已登记，转乘进行中，请保持沉默。他想喊，却发现自己嗓子干得说不出一个字。他低头看向自己的手，发现皮肤开始泛黄，手背浮出一道细裂的边缘。广播低语：即将到站黄泉路，愿您来世安好。纸人们鼓掌，一圈圈无声掌声像风吹落叶般沙沙作响。整节车厢慢慢亮起淡黄灯光，像烧纸的火光。周启明终于抬起头，看见对面车窗内的倒影，自己的脸模糊而干裂，眼窝已空，嘴角残留一抹不属于他的笑。他张开嘴，艰难地说出3个字：到站了。